陈长生，我要挑战你。紫宁姑娘，你不要这么激动，刚刚的事情……住嘴！此处乃是天骄大会，在这里只有大道之争，休要顾左言他。若是你怕了，认输便是。认输是不可能的，因为这个东西，在下想要。这样吧，你先打赢了我身边这丫头，然后再来挑战我吧。对付你，哪用我家公子？我来便够。此次切磋不动刀兵，出拳者输。二位可有异议？没有。达到了本我境，此战丫头已经赢了。哎呦呦，你好像马上就要输了，不知圣女打算何时履行赌约呀？不可能，我不相信你的神势能离体而战，你在虚张声势。你输了。公子，我把那个小丫头打败了，我厉不厉害？还行，马马虎虎。公子你真讨厌，就不会夸一下人家呀？圣主，论到胜者得玄黄母金，无人挑战，可否将奖品给我？奖品自给获胜者，但还要问诸位小友是否继续。且慢，在下愿挑战陈公子。小僧愿意与陈施主论道一番。有意思，不来的时候一个都不来，来的时候一下就来了2个。丫头，你歇会儿，这次我来。公子，我没问题的，这个光头交给你，我去对付那个姚莹莹。丫头，你要学的东西还有很多，有些时候，境界之外的东西也很重要。这2人心真黑，竟然悄悄联手了。幸亏我没有贸然动手，不然就被他们2个围攻了。能与中庭最神秘的天骄论道，真是荣幸之至。能见识无情仙子的无上大道，亦是在下荣幸。对了，不知道仙子想要怎么个比法？听闻圣子天生仙骨，配合瑶光圣地的大罗天仙诀，威力无穷，不知可否见识一下？没问题，仙子请了。好魄力！你走的道很强，但不是你自己的道。和我交手，用别人的道，你赢不了。丫头，你一味模仿你师父和我，永远看不见山巅风景。对付一般天骄尚可，遇到明悟自身大道的天骄，你会一败涂地。人总是会在经历的事情当中成长，只要在活着的时候明白这个道理，终究不算太晚。玄心，你到底是魔还是佛？小僧知晓佛门48000法，普度众生，自然是佛。既然你是佛，你心中为何还有屠刀？小僧心中无刀，你有，刀就在你手中。佛法云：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既然小僧心中有刀，证明离佛不远。是吗？从你踏出北漠佛国起，让所有人都拿起了屠刀，这是渡人还是杀人？
就是变法吗？怎么感觉像是在胡扯呀？陈兄问玄心是魔是佛，时时问他的道。玄心说自己是佛，陈兄却说他魔，因他在杀人。玄心一路挑翻19据点，引起多少贪嗔痴恨？佛陀怎引世人贪嗔痴恨？所以他行为是魔。阿弥陀佛，小僧输了，多谢智者。瑶光圣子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我姚莹莹心服口服。果然是英雄出少年，老夫已经许久没有看到这样精彩的论道了。这玄黄母金何该小有所得？多谢圣主。今日天色已晚，有几位小友状态不太好，下一场天骄大会的内容就放在明天吧。另外，在下想请小友赏月，还望小友今晚务必前来。今晚来我房间一下。不是师傅，虽然陈长生很优秀，但他和师傅你整整差了7、8包岁啊！不是当我师娘的合适人选啊！星河先说吧，近千年前的疑问，他估计快憋坏了。先生，我父皇他死了，我亲自埋的。荒古禁地没有什么长生之法，求死之道倒是多得很。你为何要插手天骄大会？这不是你的性格。你还有脸说？瞧瞧你们教的徒弟，有一个中用吗？从他们的路数看，你们在心路上根本没走多远，个个活了近1000年，快到头了，知不知道？长生大哥，我们也想逆活一世，可开辟新体系，谈何容易？所以我要去谋划天命，让你们这几个不成器的再赖一阵子。公孙怀玉身上的体系对寿元的注意远比金丹体系大。你们的棺材我早备好了，但我最近没心思埋你们。你打算亲自争夺天命？我争不了，我的性格不合适。但有个人不错，72狼烟的统领乌力。你这么看重他，该不是你儿子吧？别乱说，我是个清清白白的黄花大小伙。乌力那小子是我从一处地方带出来的，品性天赋都好，他去争机会大些。另外，我和江不凡有仇，我要找时间弄死他。我帮你。我帮你。先生是玄武国的国师，与先生为敌，便是与玄武国为敌。天命这个名字，我也是第一次听说。天地规则的变动比我预想中大，我怀疑天命一出，会把某些恐怖存在调出来。荒古禁地在玄武国境内，最近可有异动？有个樵夫说，看到一具棺材从山里飞出，方向疑似荒古禁地。玄武国史书从未有生灵踏出禁地，我本没往那里想，可经你这么一提，恐怕真是从里面出来的。类似荒古禁闭的地方不止一处，中田圣墟就是。如果荒古禁闭动了，其他地方多半也会动。你们呢？青铜古殿下的不祥，近100年来异常安静。但是在3年前，有人在青铜古殿上留下了一个掌印。什么人留下来的？不知道。不是，你们为什么会不知道？一休死后，就由你和远山一起坐镇，你们俩的实力不说天下无敌，至少也是修行界顶尖的一批。那阵子我和远山正在研习前路，某次我从冥想中醒来，墙上就多了个掌印，远山离得更近，那掌印就在他头顶3尺。远山，你当时也在冥想？没有，当时我在翻阅古籍，若非狼皇提醒，根本不知头顶有印。哼，掌印旁还有此物。怎么，这东西你认识？当然认识，这木雕是我雕的，普天之下，只有我能做出来。
先生，你怎么也有？难道掌印主人也是你的故人？木雕的主人是我的故人，但掌印的主人我就不知道了。我手中的掌印拓元是从乌力家乡的青铜古殿获得的，那里的祥已经消失了。掌印旁边还有一行字：除一大害，为天下贺。天命果然调出了厉害人物，计划得加快了，至少得先弄清天命到底是什么，以及天命之人如何认定。长生大哥，你先把事情说清楚再走吗？你要是多看书，就不会好奇木雕的主人是谁了。长生大哥，你亲口说这木雕天下无人能仿，你和木雕主人不说，我们上哪儿知道去？你不但听说过他，还见过。大前皇朝还在时，玲珑宗差点与天佛寺联姻流传了近100年的事，你没印象？这趣事我当然知道，但一休禅师说过，那不过是个误会。不对，长生仙子是玲珑宗千年奇才，一心求道，才以长生之名谢绝无数俊杰，他怎么会收你的木雕？说你脑子笨，你还不相信？我全名叫什么？陈长。原来此长生仙子口中的长生一直有2种意思，一个是人，一个是追寻的目标。长生仙子应该早就知道陈长生能够永恒，所以才执着地追寻长生，其目的就是为了能一直陪伴某人。一休还活着的时候，他曾经劝过我，让我不要继续等了，因为陈长生不会为任何人停留，一直为执念而活，只会徒增痛苦。当时我还不明白什么叫做更加执着，可是现在我明白了，到底是怎样的执念才会让一个女子去追寻那虚无缥缈的长生，只为能够更长久的陪在他身边。女施主，我来给你送茶来了。你怎么也在？我为什么不能在？进来吧，我师父在等你。陈公子天资卓越，知师承何处？在下无门无派，自学成才。原来如此，我看东荒3位道友与公子关系匪浅，还以为你是他们的传人。圣主说笑了，人生在世，谁没几个故交？就如子宁姑娘也认识昆仑圣地的江长老，总不至于她就是江长老的传人吧？公子言之有理，不知公子如何看待我这位猎徒？子宁姑娘虽然薄纱遮面，但仅凭露出半张脸便已惊艳世人，气质、才华、容貌皆是上上之选。这陈长生实力绝不逊于任何圣子，若能拉拢，子府圣地将稳赚不赔。既然如此欣赏猎徒，那我就做一回月老，为公子牵一牵这根红线，如何？圣主说笑了，我与子宁姑娘是君子之交，绝无他意。乱世孤身难成大事，其他圣地能出的价，子府同样出得起。除开顶级势力，公子还能有什么选择？总不会想与72郎烟内混在一起。话说到这份上，那我就不拐弯抹角了。我对这种黄毛丫头没兴趣，我要的是你。放肆！陈长生，你真以为子府圣地非你不可吗？出去。师父他……出去。你不是我喜欢的类型，我喜欢霸气无边的男人。换个要求。妙极了！心静如水，动若观火。我的眼光果然没错。霸气无边的男人，我身边刚好有一个。若你能抓住他的心，子府圣地的劣势瞬间可扭转。怎么个霸气法儿？白手起家，纵横中庭无敌手，搅得各大圣地鸡犬不宁，够不够？这是你的意思，还是他的意思？当然是我的。那家伙对男女之事就是个棒槌。你和江不一是同时代天骄，可700年前你们被压得抬不了头，700年后依旧如此。子宁已败，而县城的霸主就摆在你面前，你当真不动心？
你到底是谁？听这口气，72狼烟倒像是你当家。我是谁不重要，我能做这个主就行。不过我也不古板，他若征服不了你，或你征服不了他，这事就此作废，如何？不够，光乌力一人不足以让子府圣地全力支持。72狼烟与中庭势力都有恩怨，子府一旦支持乌力，便是中庭公敌，风险太大。如果再加上我呢？你与乌力的事若成了，我陈长生可入住子府圣地300年。有陈长生与乌力这2位高手加盟，再配合子府底蕴，哪怕天命之人现在现身，我也有一争之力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圣主可否告知天命到底是什么？天命是一个时代的气运凝结之物，有生灵承载天命后，便会成为当世至强者。后来者再精才绝业，始终被压上一线，唯有天命者死去，后人才有资格争那至强之位。你一直在说天命强，可到底有多强？天命具体有多强，无人知晓。但据子府古籍记载，为天命者方可征战禁地，全身而退，甚至有机会推平一座禁地。推平一座禁地，这简直是一种无法想象的强大呀！听你这么一说，天命虚无缥缈，那我们要怎么才能在天命者承载天命之前把它揪出来？这是子府圣甲虫，万虫之首，刀剑难伤，水火不惧。它喜亲近气运深厚之人，遇到天命者，它会绽放耀目赤红。此外，与天命者因果极深之人，也会发出红紫双色。你说的是这种颜色吗？你干了什么？所有天骄进入昆仑圣地时，我们便暗中检测过。当时你的气运只是紫中带丝红，为何现在变成这样？就算是天命者的亲儿子，也不至于此。这话该我问你，虫子是你拿出来的，你不知，我怎么会知？天骄检测是进入圣地时，会不会天命开启是在之后发生的？开启天命虽无显兆，但动静绝不会小。这期间，只有你脱离了昆仑圣地。我靠，没想到乌力就是开启天命之人，看来计划又要改动一些了。眼下情况是有些偏离计划，但问题不大。另问一句，你有没有办法弄死这只虫子？这只虫子不太好消灭，不过我可以将其封印，这样其他圣地便发现不了你与乌力的身份。这就是万虫之首？现在不是了。那个，你们家还有圣甲虫吗？没有了，几万年来仅此一只。既然谈妥了，事情就这么定。等等，还有什么事吗？总该让我们见一面吧。我好歹是子府圣主，不会爱上一个素未谋面的男人。早替你想好了，过阵子我让72狼烟来绑票。另外提醒一句，今日之事我不会告诉乌力。换句话说，他绑票时会全力出手，你若手下留情，会被痛揍的。我很好奇，若我成了开启天命之人，你会爱上我吗？若真是你开启天命，我可以是你的得力干将、盟友，但绝不会爱上你，因为你真不是我喜欢的类型。这回答真让人伤心，我对自己这张脸还是有些自信的。不过，这回答显然更合我心意。师傅，那个家伙没有出言放肆吧？3万年来第一个开启天命的男人，听起来好像真的很霸气。这样的男人到底会长什么样呢？师傅，你别露出这种表情，你这种行为，在凡人口中叫吃嫩草。哎呀，真是累死我了！你们就不能
聚到一起然后说事情吗？非要我一个人跑来跑去的。劳师太酒后，恕罪恕罪。来了就行，坐吧。天色不早了，师太有话直说。无恨阁历代传人皆女弟子，想来招揽之意不大吧？却非招揽，是有一事相求。血手保身，吞服后可将气血提升一个档次，同时是多种上古丹药阻疗。我若没记错，这是无恨阁镇阁三宝之一。拿出此物，师太所图不小啊。公孙怀玉的修行法，我虽不知关键，但我看出肉身是关键。人族天生孱弱，境界越高，能用的天材地宝越少。这血手保身可助你更上一层楼，条件是杀了玄心。单凭一剑奇珍，就想让我去杀北漠佛子？事成之后，莹莹可为你留下一份血脉，她的体质万年难遇，与你诞下的子嗣，必将是最耀眼的天骄。这玩笑可不好笑。我虽然貌比潘安，还没自恋到以为所有女子都会爱上我。道侣之事讲究你情我愿，你总不可能……你打算动手段？是的，无情天书想修至圆满，需无情无欲，可他偏偏爱上了北漠佛子，虽听命分开，但是心中始终忘不了他。杀了玄心，诞下子嗣，他的心才会彻底死去，成就无垢体。怪不得玄心变法输得那么快，心有执念呢。佛子本不该有道侣，他能来参加天骄大会，是一步一步打出佛国的吧？没错，他硬闯罗汉大阵，以入魔为代价离开，佛国因此已放弃他，只是尚未正式除名。你杀他，北漠佛国不会太为难你，以莹莹身子做补偿，你不吃亏。姚莹莹因你忍痛割爱，你却在背后如此算计她。我若是她，你得死。他是万年来最契合无情天书之人，我绝不能看他误入歧途。恨我也好，怨我也罢，只要他能练成，要我的命也无妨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灭绝师太，好一个无恨阁，我陈长生就长见识了。此事我做不了，师太另请高明。江圣主第一个妖在下，在下却最后一个来，真是罪该万死。看不到明月，看日出也不错。小友请坐。江圣主不打算开出招揽我的价码吗？哼，小友误会了，我邀你前来只为叙旧。旁人招揽你，是因对自己不够自信，便把机会压在他人身上。可我从未这样想，700年前如此，700年后也是如此。江圣主当真这般自信？如今天骄辈出，想杀出条血路，难如登天。哼，自信源于我自己。就如当年，即使我打败江峰，取代他成为圣子，全圣地都不看好我，更别说成为圣主。我能坐上圣主之位，有一个人的功劳是无法磨灭的。小友知道这个人是谁吗？乌力，你想坐稳位置，只能不断立功，所以你是72狼烟最开始的资助者。一针见血，正是因他带来的巨大压力，我才能不断地获取圣地权力。可等我彻底掌权，居然已无法杀死他了。至今想起，仍有些懊悔。江圣主有话直说，继续绕下去，不知要聊到何时。就喜欢小友这种聪明人。我的目的很简单，我需要你替我探路。瑶光圣子巴图鲁、玄心、姚莹莹，这群天骄我无法一击必杀，我太了解他们了。若不能一击致命，下次他们会变得更强。如果我不这样做呢？那我就全力绞杀你。我知道你必有帮手，
他们或许保得住你的命，却绝对拦不住我。有我在旁干预，你还觉得自己能争天命吗？我的目的很简单，我需要你替我探路。瑶光圣子、巴图鲁、玄心、姚莹莹，这群天骄我无法一击必杀，我太了解他们了。若不能一击致命，下次他们会变得更强。如果我不这样做呢？那我就全力绞杀你。我知道你必有帮手，他们或许保得住你的命，却绝对拦不住我。有我在旁干预，你还觉得自己能争天命吗？可我开的路，旁人也能走。万一我身后也有你这样的人呢？更天命之针到了最后，一切计谋都会失效。真正能决定胜负的，只有自身的修为。小友的性格和相貌与我一位故人十分相似，当年我被那位故人耍了一次，为了防止再次出现这种情况，我决定帮小友一把。你且看那边。找死！小友若早些来，这丫头便不会伤得这样重。不过她真强，战斗一夜都没死，看来命不该绝。可我开的路，旁人也能走。万一我身后也有你这样的人呢？更天命之针到了最后，一切计谋都会失效。真正能决定胜负的，只有自身的修为。小友的性格和相貌与我一位故人十分相似，当年我被那位故人耍了一次，为了防止再次出现这种情况，我决定帮小友一把。你且看那边。找死！小友若早些来，这丫头便不会伤得这样重。不过她真强，战斗一夜都没死，看来命不该绝。这个时代的天骄真让我失望。踏入中庭便一直听说什么狗屁72连烟，原以为传人有多了不起。要战便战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我公孙怀玉不过是72狼烟一个小喽啰，碰上真正天骄，你只有跪地求饶的份儿。那好，现在我先杀你这喽啰，再抹平什么72两烟。这才有点看头嘛。不过你的速度太慢，似乎打不到我。宰了他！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！你这样的人，才有资格与我交手！江圣主，昆仑圣地还能不能保证天骄的安全了？诸位莫要误会，只是切磋而已。我给诸位引荐一下，这位是来自圣虚禁地的天骄。中庭之地，不过如此。当年天命者出世，哪个禁地敢出声？现在如此猖狂，
就不怕天命之人承载天命后去圣躯禁地走一趟？这次承载天命的只能是吾，你们终究只是陪衬。鸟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别看了，再动手，小爷把你翅膀拆下来烤着吃。我方千城等着，到最后看看是谁烤着谁吃。江圣主，第2场天骄大会比什么？在圣地西边3000里有处丰富的神元矿，里面有恐怖的诡异，谁能消除诡异，矿脉便归谁。考虑到诸位小友状态不佳，比试延迟5天。知道了。我要闭关5天，不见任何人。你们4人亲自坐镇，隔绝一切探查。江不凡，你一心想借我扫前路阻扎，那我便如你所愿。如今天骄盛会声势平平，我便为其添几分波澜。龙盘唐风巨水，果然是上好的龙脉之地，最适合布阵。这个程度的天窟法阵应该够用了。那个鸟人飞得这么快，一般阵法还真拿不住他。怎么看着不对劲？百年老枭成木魅，笑声避火朝中起。好家伙，有东西正在改变这里的灵脉地势，能直接影响灵脉的东西，放在传说里也没多少啊！昆仑圣地果然有种，敢在这种东西上面开采神元，再加上天窟大阵，这玩的有点大了吧？不过这不是我该操心的事，昆仑圣地家大业大，这种小场面他们应该扛得住。公子，你骂我吧，你怎么罚我都行。但是你不要不理我呀！为什么？我为什么要骂你？因为我擅自离开驻地，害公子和方芊芊结仇，打乱了计划部署。结仇就结仇，没什么大不了，迟早要面对这样的局面。可是……没什么可是的，丫头，错误已经发生，就算我骂你、训你，甚至杀了你，也改变不了局面。我可以帮你1次2次，但如果你学不会3思而行，到时候谁又来帮你？记住这次教训，同样的错误我不希望你犯2次。对了，蝴蝶谷那个药童叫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去那里闲逛遇到的。少说谎，我既然问你，就代表已经知道真相了。纳兰圣德。纳兰性德，这名字有几分味道。你们怎么认识的？5年前我被昆仑圣地重伤，冲出重围后晕倒了，是他救了我。原来是救命之恩，怪不得号称中庭妖女的公孙怀玉会如此倾心。既然互相喜欢，就好好珍惜，肯定这段时光，别等老了后悔。公子，你不反对吗？为什么要反对？可纳兰大哥没有修行天赋。没有就没有，只要你们互相喜欢就足够了。另外，如果有一天你遇到危险，我和你师父都不在身边，可以尝试向瑶光圣子求救。为什么？因为纳兰世德是他亲弟弟，如果不是他一直在悄悄善后，你俩的关系早就被发现了。另外，这件事不要告诉纳兰世下，否则他会有危险。明天的天骄大会，有几件事你一定要记住。第一，不要与任何人起冲突，包括方千城。
第二，不准深入矿脉。陈长生，进了这矿脉，生死可就难说了。怕的话，现在退出也没人笑话你。鹿死谁手尚且未知，这矿脉能屏蔽神识，太过嚣张，容易被人敲闷棍。是吗？那我就拭目以待了。我们兵分两路，我自己一路，你们一路。五行八卦阵，诡异迷踪阵，我该怎么才能让他们把这东西引出来呢？公孙怀玉，你什么意思？真以为我怕你？你怕不怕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不能进去。你屡次三番的阻拦我们深入矿脉，是不是陈长生让你这么做的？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没有理由，没有原因。总之你们就是不能深入矿脉，也不能离开。不进去就不进去，他想死就让他死吧。你都不在乎他的安危，我一个外人还在乎什么？这老头应该是镇压大恐怖的龙脉化身，看样子也要被影响成邪物了。妖僧，你行不行啊？佛门肉身不是一向强悍吗？怎么人家随便挠一下就破相了？佛门金身若在矿脉中施展，势必让矿脉坍塌，届时陈施主或可无恙，其他施主就危险了。光头的心都黑，这个秃驴不肯全力出手，一定还有其他原因。方虔诚，你屡次三番的与我为敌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想知道，先把你人头交出来。我会亲自告诉你。这一下都没弄死你，命还真大。既然没死，我也懒得动手了。滚回去告诉你身后的人，把八九玄功交出来。上次留公孙怀玉一条命，这次留你一条狗命。若还不识趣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这家伙也有八九玄功残篇，怪不得当初没杀公孙怀玉，原来是惦记背后的八九玄功。方虔诚要接近矿脉中心，我要抓紧时间跑路，要不然就遭殃了。不用管我，我就是个废物。宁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就要问陈大公子了。谁？够了！就算输得一败涂地，我也不会要旁人帮忙。我连矿脉深处都没到达，有何颜面活在这世上？江圣主，我东荒技不如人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告辞。诸位道友，有件事忘了说，陈长生已是我子府圣地的圣子，如今圣子圣女皆已落败，子府圣地也没脸留在这儿，告辞。陈长生，我一定要杀了你！你没有受伤。神识虽能提供方便，但有时也别太依赖，在没发现明确伤势前，别妄下结论。
当然是杀人啊！这么大惊小怪的干什么？亏你还是子府圣地的圣女。可是其他圣地的人还在里面啊！要是把他们都杀了，就算是昆仑圣地也扛不住啊！我知道，可我杀的就是他们，不然我为什么演一场大戏，就是为了摆脱嫌疑。你布的是什么阵法？各大圣地不是这么好应付的。一种上古杀阵，利用此处龙脉杀敌，阵法结束，方圆千里皆成死地。若仅仅只是布阵，不值得你大费周章撇清关系。你这么急于逃离，那里面应该还有大恐怖。圣主就是圣主，比黄毛丫头有见识。矿脉底下埋着一具无名古尸，已发生尸变，全靠龙脉压制才没爆发。无名古尸，龙脉乃是地气凝结而成，无论什么样的邪祟都能佛灭，不可能有尸地会发生尸变。我也不愿相信，但事实就是这样。另外，此处的龙脉已被古尸侵蚀成邪龙，我这阵法是将龙脉变成凶龙，如今邪上加凶，到底会怎样，我也不清楚。可能是传说中的不化蛊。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快点跑路啊！子府圣地距昆仑圣地1万多里，那东西再厉害也追不过来了。子宁姑娘，我记得咱们有约定，你要在天骄大会上保护我。刚才走得急，没给你表现的机会，要不我送你回去。圣子，你就别为难他了，他经验不足，以后还请你多指点。出了这么大的事，子府圣地不能坐视不管。我现在带一部分底蕴前去救援，圣地里的事就全交给你了。你们打算怎么办？回东荒，原以为实力够用了，现在才知道，这点本钱远远不够。也好，这是我准备的传送道台，每个能传20万里，多传几次也就到了。还有我的一点修行感悟，或许对你们有用。你小心一点，东荒永远是你的家，无论什么时候，东荒都能保你周全。知道了，遇到麻烦我会去找你们。东荒的天骄团我已经安排人接出来了，地址在里面，你们自己看。珍重。陈兄，我们这算是开始独自闯天下了吗？天骄大会结束了，没人再把你们当小孩子看。你们的世界里，不会再有知错就改这种事，等待你们的只有成败，成则生，败则死。圣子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们可是等了你许久呀。多谢诸位长老抬爱，长生惶恐。初来乍到，有什么做的不到位的，还请多多包涵。不必担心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我子府圣地别的没有，底气最足。大长老，我这次还带了几个人回来，想动些资源培养一下。留着没问题，动用资源可不是小事。那些人应该有传承了吧？大长老，我现在是子府圣地的圣子，能干亏本买卖吗？公孙怀玉的事，您老心里明白。东荒那2位天骄接手玄武国和夜月国，是板上钉钉的事，这其中的价值，还用晚辈多说吗？好说，好说。
我子府圣地最喜欢培养天骄。诸位，你们怎么看这个陈长生？气血如铅似锰，与晋帝之子交手不落下风，实力天赋皆为上上之选。潜力强大的同时，麻烦也不小。72狼烟与他纠缠不清，还有天骄大会的事，诸位怎么看？昆仑圣地这个麻烦，是不是有些大了？吴长老，你修炼把脑子练糊涂了？昆仑圣地的麻烦与我子府圣地何干？天骄大会让中田遭劫，幸得圣子有大气运，才侥幸逃脱。我子府圣地不找他们麻烦，已经是网开一面的。道理虽是如此，可终究无法洗脱全部嫌疑啊！我还怀疑是江不凡的手笔，就为了扫清障碍，坑杀年轻一辈天骄呢？捉贼拿赃，捉奸在床，没有证据，就把屎盆子往圣子身上扣。我子府圣地也不是吃素的。还有，圣主这次谋划关乎到圣地的千年大计，若是谁搞砸了，别怪我不念旧情。这些都是我们的吗？不是这些东西都是你的，而是你可以在这些东西内自由挑选。哇！内门弟子每月可获得10万积分，10万积分可就等于10万斤神元。也就是说，我在这儿什么都不做，躺平1年就能获得100多万斤神元。想得美！从入门弟子开始，每人每年必须完成相应的任务，不然的话，身份等级会降低的。挖空3座大山，底下绵延500多里，圣地果然有底蕴。子府圣地新任圣子陈长生，持大长老令前来观看典籍，多谢前辈。这寿元也太长了。天命断层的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连圣地都没有记载，天命者为何越活越短？承在天命前，总会爆发莫名大战，准天命者们到底在和谁战斗？谜团越想越乱。先生救命！子府圣地欺负人！见过圣子。怀玉几人刚来，其摩擦尚且合理。子宁身为圣女，怎么也被困在此地？子宁，怎么回事？圣子，您可要为我们做主！圣女和他们3个把天机阁7成任务都接了，我们没任务可做了。你们4个接了7成，先生，这不是能者多劳吗？多接任务能换资源。不过这事儿主要怪子宁，他不掺和，我们最多接5成，他抢了另外2成，才让大家没任务。长老，你来的正好，这天机阁的任务可以多增加一些吗？加不了，任务是因为圣地有需求才出现的，道理是这么个道理。但需求可以创造。天机阁既管任务发布，也管情报网。近2月，中田都发生了什么事？最近中田有流言，说那具不化骨是圣子引出来的，目的就是为难各路年轻修士。哼，天教大会疑点重重，众人心里都在猜忌我，只是碍于圣子身份不敢明说。
有证据吗？圣子说笑了，既然是流言，自然没有证据了。哼，没有证据最好。那长老知道这些流言的来源吗？天机阁已经探查清楚了，流言的源头是狂龙堡。怀玉，我记得在天骄大会上你说过72狼烟会兵发狂龙堡，中庭有2个狂龙堡吗？先生，你不说，我差点都把这事儿给忘了。天骄大会的事情这么多，我还没把消息……天骄大会的事情太多，我的预测有些不准，要不先生稍等2天。过去就过去了，这种小事情不必纠结。长老，我私人出2000万神元，发布一个任务，任务很简单，清剿狂龙堡。圣子，处理狂龙堡不算难事，但圣地的顶尖战力都被圣主带去清剿不化谷了。如果继续抽调，圣地的防备恐怕会出问题。长老误会了，这次任务不需要随行长老。诸位，狂龙堡只是一个2流势力，我相信你们的能力。这次我做主，狂龙堡的资源70%归你们。行动出纰漏，自己可担不起罪责。此次任务，圣子全权调度，所有参与者无论成败，任务考核均算达标。他们4个是领队，不服的现在就可以切磋比试，赢了，你就是领队。恶婆娘，你说他们会不会败？贼丫头，客气点。他们败局已定，内门弟子不是酒囊饭袋，拖到现在是高手还没下场，不想让陈长生脸上挂不住。2位实力有目共睹，消耗甚多，不如平局收场。没有平局，只有输赢。打平了，都给我滚！既如此，风余修只得得罪了。苏兄修天罡断体诀，可借星辰之力，在下练的正是摘星手，小心！叶恨生，久仰了。杨峰师兄，承让。我不让。有点意思，我姑庙苏天30招内要败。我晋升圣女前，风余修是我最强劲的对手之一。摘星手出神入化，我仅险胜1招。若非修行天赋低，圣子之位恐怕是他的。这么夸张？那你最强的对手还有谁？杨峰，4长老关门弟子，封魔拳法，实力不在我之下。之所以不是圣子，是因这拳法易入魔。圣子圣女不光要实力，还要脑子。你还有脑子？除了长得还行，没看出什么优点。我现在打不过你，是输给陈长生，不是你。陈长生闭关前承诺，我完成任务超过你便传我心法。如今我多你30剑，你嚣张不了几天了。你耍赖！你肯定利用关系私自多接了任务。失败者总给自己找理由。子府圣地是我的主场，有优势为何不用？我定让先生不教你。去啊，就算他反悔，我也有办法让他教。天罡炼体诀，若只是炼体功法，就不会在玄武国长久流传。终于想明白了，还不算太笨。你找到了自己的路，这场比试是我输了，现在的你赢了，但是将来的你输了。这风余修不错，乱世出英雄。若风余修改换修行体系，会不会一飞冲天？哼，有点意思，值得琢磨。停手！杨峰挑战失败，
叶恨生未能按时击败所有挑战者，第4领队取消，给你们半个时辰准备武器弹药。1080人集结完毕，请圣子下令。苏天正面强攻，子宁侧翼进攻，公孙怀玉为预备队，防其他势力插手。领命。自天骄大会结束之后，昆仑圣地就与狂龙堡结束了合作。可狂龙堡不但没有收缩势力，反而还隐约有些扩张了。能顶着圣地压力支持狂龙堡，背后肯定不简单。此地是3大圣地交界，兵家必争。昆仑和瑶光不会做事，若他们来和稀泥，我们恐无功而返。中军只是佯攻，杀招是子宁那200人，绕过阻碍，直扑心脏，最短时间重创狂龙堡。不过这任务是9死1生，有把握吗？定不负先生所托。苏天，你们虽是佯攻，任务同样重，引出狂龙堡高手，不露痕迹向2侧包夹。子宁得手，立刻转主攻，由外而内吃掉狂龙堡。欲成包夹，需路过金光洞和烈风客栈，前者属昆仑，后者属瑶光，恐怕不会借到。这是你们的事，谈判也好，强攻也罢，3个时辰内行不成包夹，提头来见。什么都要我解决，还要你们干什么？先生，我们的任务呢？总不能坐冷板凳。你们驻扎这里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守好此地，随时支援。任何外部势力插手，不管来多少人，拦3个时辰。拦不住，同样提头来见。这区域能影响战局的只有金光洞和烈风客栈，可苏天他们借道未必起冲突。2家若都当缩头乌龟，我岂非无用武之地？有长进，知道想下一步了。若他们真当缩头乌龟，等灭了狂龙堡，你们后队变前队，吃掉这2家。看我干什么？你们不会真以为我是为谣言才针对狂龙堡吧？我真正的目的是这块地盘，此处是3大圣地交界，本是3方缓冲。近几百年昆仑壮大，子府丢了这块地，现在我们拿回来，日后争天命便多一份主动权。动狂龙堡，昆仑和瑶光可许会袖手旁观，可若动金光洞和烈风客栈，2大圣地必不会做事。我替你们挡住瑶光和昆仑，你们在这12个时辰内拿下3方势力。这12个时辰里，天王老子也干扰不了你们。结果如何，看你们的本事。圣子，江平和扶摇都在坐镇圣地，你真的有把握拦住他们吗？我陈长生说他们过不来，他们就一定过不来。我信任你们，希望你们也不要让我失望。小金和涛塔根骨给你，有这2样，应该能拖住扶摇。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，心意相通，废话少说。扶摇看在公孙怀玉份上不会下死手，倒是你得小心，你这边出问题，我可扛不住。知道了，快去吧。这就是你所创的修行体系吗？果然非凡，不值一提，苦力命罢了。今日重逢，何不坐下对饮？动狂龙堡我不拦你，但你的排兵布阵分明还针对烈风客栈。污蔑，赤裸裸的污蔑！
我陈长上圣对天发誓没那个意思，若有假话，让狂龙堡少主问通不得好死。你还是老样子，烈风客栈你想要拿去便是，这次你赢了，下次便没这运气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很简单，他这是在夸你。不用紧张，想杀你，你活不到现在。当初有人觉得你是天命之人，对你多加投资，可惜棋差一招，算漏了，多少有些可惜。乱世当真乱世，什么牛鬼蛇神都跑出来，既露面，不自报家门。你已猜到了，鄙人张忍来自荒古禁地，百拜仙尊大弟子，算起关系，你该叫我一声师兄。原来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误会，都是误会啊！别跑了，你要是本体亲至，我们未必拦不住，但单凭一个分身，还难不住我们。逃不了就逃不了，想干什么直说。想要这块地盘，我撤军便是。这块地盘我不感兴趣。别说这块小地盘，就算是天命，荒古禁地也可以让出来。天命者虽然天下无敌，但也并非没有办法击杀。你威胁我好几次了，我承认被吓到了。说出你的要求。很简单，天命者承在天命后，需去荒古禁地走一趟。怕不是走一趟这么简单，是让他不对禁地出手吧？每代天命者承在天命前都会去禁地逛一圈，总不是去闲聊的吧？所以，你愿意帮这个忙吗？那我和天命者能得到什么？天命破碎重聚，此次之强堪称史无前例。真正承在天命绝非易事，荒古禁地可以帮你，作为回报，天命者需承认这份香火情。很有诱惑性，我觉得可以坐下来好好聊聊了。乐意之至。白忍兄的茶叶好生有意思，我从未见过。家里的特产悟道茶，1000年产一枚，可助道心清澈，有缘者甚至能顿悟。张忍兄，这事儿我得批评你。我们好不容易坐下谈谈，你拿什么悟道茶？你们都是1等1的天骄，喝了顿悟了怎么办？耽误谈话。还是喝我的茶吧。陈兄言之有理，想必陈兄的茶定有独到之处。我这茶没什么特别，非要说就是特别苦，亲手种，亲手采，亲手炮制，尝尝。此茶苦涩难咽，陈兄为何面不改色？杯中茶再苦，能苦得过人生吗？经历过更苦的事，再来喝这苦茶，自然甘之如饴。陈兄心境远超在下，佩服。好了，茶喝完了，谈正事。当初我入荒古禁地，你们知道吧？知道，百拜仙尊与荒古禁地有渊源，你得了他的石棺，算他半个弟子，所以没死。那我在禁地拿到的东西，也是你们故意给的？差不多，饕餮根骨和那些小玩意儿，荒古禁地虽不放在眼里，却也不是什么人都能带出去的。第二个问题，你们为什么不杀我，或杀我背后的天命者？杀天命者没那么简单，尤其踏入第6境之后，天命雏形极难杀死，没有10成把握。荒古禁地不想招惹未来天下无敌的强者。当初在禁地，你们投资我，觉得我有机会成为天命者，同时再派你来争，你我之间无论谁胜，荒古禁地都不亏。可千算万算，没算到真正的天命者是我背后的人。分析得很到位。一开始我确实认为陈兄是天命之人，想打败你这样的天骄，机会只有一次，自然要好好准备。可谁料短短数月，真正的天命者跨入了第6境，大事已成，连我也回天无力，所以今日才来找陈兄帮忙。你与我有约定，承诺扫清天骄大会一切障碍。方千成是我自己解决的，现在不要求你对付方千成，你帮我弄死他怎么样？那你完成约定了吗？就算我愿意，荒古禁地你打算怎么解决？我没那能耐替你扫平。张忍兄别见怪，玩笑而已。咱们接着聊正事。第3个问题，下界是什么？青铜古殿上的巨手代表什么？
他们会不会再降临？这些问题暂时不能告诉你，等你到了那个高度，自然明白。那换个问题，天命者为什么针对禁地？青铜古殿下那不想与禁地有……陈兄，一杯茶的交情只值3个问题，你的机会用完了，再追问就贪得无厌了。不问就不问，拐弯抹角骂我干什么？条件我答应了，希望你们关键时刻别食言。作为没有回答第3个问题的补偿，另告诉你一个消息：想救活你身边那只神兽白泽，需去幽冥森林走一趟，那里或许有办法。这个幽冥森林在哪儿？东荒。想要找到幽冥森林，需要一些特殊的方法。你突然这么好心了，不会故意坑我吧？我说的绝无虚言。若连幽冥森林都救不了白泽，天下便再无办法。你这么信誓旦旦，我更慌了。要不你替我去一趟，什么要求都答应。你这人啊，那种地方连我去了都得死。这一世天命已尽，下一世我志在必得。像你这样的对手，自然要坑死你，坑不死也要拖住你脚步。你说呢？通透，果然不愧禁地之子，脸皮比我还厚。冲你这礼物，以后我高低得把你从荒古禁地里刨出来，揍一顿。有胆子你就来，待我承载天命，定要建立统一天下的势力。你若败了，我在天庭里给你留个看大门的位置。下一世天命，你又要遇强敌了，不会又要暂避锋芒吧？左退右退，退到什么时候？我有自己的选择，不劳操心。救活我弟弟，我欠你一个人情，永远有效。不是，你不去幽冥森林走一趟，说不定有救活你弟弟的方法。陈长生，我很羡慕你，可以在这天地间任意逍遥，但世间不是人人都能如此。这是方千城的风雷双翼，被不化谷撕下，我替你存了些时日，有他相助，你在幽冥森林活下来的几率会大些。你们这些家伙身上的秘密怎么这么多？干脆叫秘密人得了。财运来了，挡都挡不住，随便逛逛就有宝贝进章，这日子真美。本体好像和昆仑打起来了，得赶紧回去帮忙。